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雪胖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视频呢是绒花的工具。我们先按照制作的顺序来给大家介绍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的是滑石粉，是用来搓铜丝的，就是为了保证那个摩擦力足够。之后呢，是一个尺子，是做手工都会用到的，用来测量我们绒排的长度。这个是鬃毛刷，在淘宝上搜鬃毛刷就可以买得到的。这就是很普通的那种，用来刷我们的绒丝，使整个绒丝更加的顺滑。接下来就是剪绒排，剪绒排我比较推荐这种长一点的剪刀，这个是张小泉的裁缝剪12寸的，然后一次性的把绒条给剪开，就不需要你去连着一下剪不下来又接着剪第二下，那样很容易会把绒条给弄乱。剪完之后，我们就开始要搓绒条。搓绒条用的是2块木板，找2块摩擦力比较大的木板，一个做的小一点，一个做的大一点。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的背后是有钉子的，是为了让它放到桌子上，就防止它乱滑乱跑。是搓丝板。接下来打尖，我们所需要的就是2把剪刀，我比较喜欢用这种头比较尖的这种，这是我比较常用的2款剪刀，大家可以按自己的喜好去买，不要问我要链接了，我也没有收他们的广告费，为什么要打广告呢，是吧？那接下来就是镊子，是为了调整精细度，因为有的时候是不能用手去碰那个绒条的，所以要用镊子去调整。最后呢，如果你做的是圆条的话，就不用去烫，但如果你要做的是扁条形的绒花，我们就可以用这种9块9包邮的这种夹板，给它夹整齐就可以了。剩下的就要靠大家去利用各种材料去自由组装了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夹子，如果你用的是南派的绑绒方法，就是赵老师那个样子的，可以不用这个夹子，但是用北派的话是上下要绑起来的，就用一个大夹子把它的下面给固定住就可以了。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大家可以不用问我要链接，直接上淘宝去搜他们的名字，然后一个一个拼的凑起来买齐就可以了。有了好用的东西它不一定是在一家里面的，所以说大家多去上淘宝多去找一找就可以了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